有什么比健康更重要？有什么比贫穷更煎熬？有什么比亲情更牢靠？有什么比爱情更飘渺？有什么比平凡更逍遥？有什么比伟大更难道？有什么比自由更幸福？有什么比规矩有约束？有什么比心胸更宽广？有什么比狭隘难脱逃？有什么比开明更阳光？有什么比追求有理想？获取一颗没有被人进攻的经验的心，也就像夺取一座没有守卫的城市一样。当你可以放下面子赚钱的时候，那说明你已经懂事了。当你用钱换回你的面子的时候，那说明你已经成功了。当你用面子可以赚钱的时候，那说明你已经很社会了。当你还站在那选者吹牛只爱所谓的面子的时候，那说明你一辈子也就这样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